好，欢迎来到这一期的主编面对面。那我是主编张东海，我身旁这位呢就是正修科技大学艺文处的处长吴先生。吴先生你好。你好，你好。或者可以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您是哪位？您在正修科技大学呢是担任什么职位？这样子好吗？那我是来自台湾正修科技大学艺文处的处长。那本身我在学校任职20年。那我所处的任职的单位呢是艺文处，还有我们的时尚生活创意设计系。那在去年我又兼任产品设计中心的一个主任。那我想非常高兴今天能够得到这样的一个大奖，谢谢。好，那您刚才有说这个时尚生活创意设计，您可以稍微跟大家解释一下，这是在哪一个区域，或者是说是从事什么样的一个设计？那我目前兼时尚生活创意设计系的系主任。那这个系呢是在我们学校比较新的系，已经成立了第6年。那它是以视觉设计为基础来发展产品设计，还有一些饰品设计的这样相关的一个学习的这样的一个教育的方式。对。那它跟这个企业的话会有什么样的配合吗？比如说设计产品啊，还是怎么样？对，我们基本上我们是以产品设计跟饰品设计。那我们跟企业，因为我们是技职体系，所以我们会跟企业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连接。因为技职体系就是在做一些专业的这样的一个职业的这样的一个培训的这样的一个科目。那所以呢，我们目前来讲，我们成立了6年，我们已经跟企业总共有超过60所的企业来做策略的联盟。那每学期呢，我们也常常邀请12位到15位的企业的设计师到我们学校来跟学生做一个互动跟交流。所以这是我们在技职体系来讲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台湾应该不多大学在搞这一块吗？那视觉设计算是蛮多的，因为现在是文化创意产业的一个时代的来临。对，说到这个文化创意产业的时代，那我知道的是，这个正修科技大学在替企业做品牌的这一方面，好像也有非常独到之处，或者可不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比如说产品设计啊。这个是在我在去年所成立的产品设计中心。对。那这个产品设计中心呢，就是我们系上的一个跟企业连结的一个平台的一个单位。对。所以我们在这样的一个产品设计中心呢，我们为企业做一个品牌的一个扶植，然后加上我们的一个设计教育的一个发展。对，所以呢，这样的有这个产品设计中心有这样的一个功能。OK， 那现在马来西亚往台湾的学生，往正修科技的学生会多吗？那基本上比较少一点，但是对我们学校来讲，基本上比较少。对，但是未来也是因为这样的一个金融奖的一个产生呢，我希望也能够在这里来跟教育能够做一个衔接。特别是一些优秀的设计人，然后去到正修，然后也是相互学习、教学相长这样的情况。对。那一点子的那个叶先生也是到台湾去留学，对，也是在正修科技。没有，他们是在别的学校。然后当时他念的时候，我们还没有成立。OK。是。那最后的话就说到这个亚洲金融大奖，您觉得这个亚洲金融大奖，你对这个大奖有什么感想吗？还是为什么您会想要提名这个？我想亚洲金融大奖在整个马来西亚，在整个亚太地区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奖。我想只要跟企业相关的都应该会想要去拿这个奖。对。就好像我曾经在台湾也得到台湾经济部的产业创新奖，就等于台湾的企业的奥斯卡奖一样。那我想亚洲金融大奖也是等于亚洲的一个企业的奥斯卡奖。企业的奥斯卡。对。所以我希望借由这样的一个大奖，能够在亚太地区呢，开始把设计的产业也好，或者设计教育也好，能够把这样的一个
当做是一个平台。对。那我们跟马来西亚这边也可以做一个国际的一个接轨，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就是要把这个文化创意设计，把它带入到企业，特别是中小企业的那种。是。好，非常那。我们的访谈就到这边啊！今天非常谢谢吴先生跟我们的分享，谢谢。我还有一个单位是艺文处，那我艺文处底下有一个叫做艺术修复中心，这个是在做一个就是艺术品的修复，医院的一样。那这样的一个艺术修复中心呢，它也跟企业去做非常好的一个连接，包括我现在跟那个拍卖公司 Christine， 我们都已经有合作，包括很多的在新加坡、在香港，我都有设点在做艺术品的一个修复。对，然后艺术品修复的话，修复了的艺术品也是拿来进行拍卖，对吗？还是？对，就是说一个艺术品，你如果经过修复之后再去拍卖，我想它的所呈现出来的视觉会好一点。当然，这个是在做一个作品的一个维护跟保护的一个措施。也不只是视觉上的效果，也可以说是这个保存文物的这个。因为我本身是这个汉语系的，所以我大概也会理解这些古文物它的那个保存跟那个维护其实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那吴老师您真的是非常的怎么说，很有那个。我们讲说的抱负嘛，我想这个也是自己对于艺术教育的一个使命，还有另外一个就很有使命感，学校的一个支持。好，那我们本期的节目就到这边为止了。再次非常谢谢吴老师的分享，谢谢，好，谢谢。